在西方的很多的全科诊所啊，当然包括牙科诊所和大医疗的全科诊所，很多病人呢都跟自己的医生相处了很多年。有些病人自己从青年的时候啊，就在这位医生那边得到医疗的一些保障，等到自己结婚生子，他的孩子呢一般也同样选择这位自己的全科医生帮忙照顾家人的健康，甚至经常会有好几代人呢都在同一个这样的全科医生那里就诊。比起治病呢，更多的是做一些定期的检查，做一些预防，做一些保健啊。那这些呢，社会发展到一定时候的医疗的生态呢，我想也用不了很多年，或者终有一天呢，也会在中国成为一种现实，成为一种常态啊。而且呢，在很多的西方国家如果观看我的视频的朋友呢，你身处北美或者是在欧洲的一些城市生活的，我相信你肯定会有自己的全科医生、全科牙医来照顾你的健康。而这些全科医生的工作呢，有时候甚至超越了医疗本身啊。在那样的国家，老百姓如果要去申请一本新的护照，他在护照申请表上呢，肯定会有一处需要一个证明人啊。这个对中国人来讲的话，更是不陌生。在中国可能不是证明人，而是一个担保人啊。你要有这样的一个了解你的人为你签字，你才可以去证明你是谁，你可以去申请一本用作出国旅行用的证件，就是护照啊。根据统计大概70%的美国人会找自己的全科医生或者全科牙医呢来签署这个文件。其实还有很多的全科医生在教育机构里面担当独立的董事，经常呢到社区去跟大家做更多的分享。有时候不仅仅是医疗的分享，就是分享生活、分享人生，可以五花八门啊，就使得这些全科医生呢跟自己的病人、跟自己的社区呢更为紧密啊。大家就维持这样的一种关系，直到这位全科医生老去。就像我的一位同学在美国买了一位上了年纪不得不退休的全科牙医的诊所，在接手经营的过程当中呢，那位老牙医非常的不舍，他还专门呢用了很长时间来帮助自己的老病号呢跟他接手的年轻医生做好交接的工作啊。因为这个是他一辈子的资源，所以呢，在欧美，一个医生要接手一家老医生的诊所这个诊所呢本身的设备等等并不值钱，而真正无价之宝呢，他几十年经营下来的、积累下来的病人所以这跟中国那些诊所买卖时候只是为那些固定的设备打架，那简直是天壤之别啊。那我今天呢说了很多关于专科医生，一般而言呢，在中国的话，就是在大医院里面、三甲医院里面各个科室里头工作的那些专家。对于那些专家呢，我和普通人一样心怀敬意，因为他们在医学的某个领域的造诣呢，是经过10几年的学习和起码还有10几年的一个继续教育才成为某个领域的专家，是当之无愧的专家但是呢，这些人一般而言，尤其在西方这个社会里面呢，他们并不是最先和普通老百姓接触，也不是普通老百姓去看病的首选，他们是站在全科医生背后的强大的专业支持的一个屏障那么全科医生面对普通社区、普通人的求医问药的需要并且呢，能够以一个更好的跟医生之间的关系呢，通过医生的解答，通过医生的说明，了解自己的病情，因而呢，让自己也能够更好的理解医生的治疗的方案和意图，并且呢，在一个相当长的一个时间的相处之中建立起友谊，这是良好的医患关系的根源所在所以呢，在西方的国家，全科医生还有另外一个名字他们叫家庭医生。当然，也有人呢把它说成私人医生。但不管怎么说呢，就可以想象跟你的家庭医生和病人之间的这种紧密的程度今天的时间关系我们除了跟大家聊了西方体系，也是我们国内将来也会慢慢的形成的这种全科医疗体系
我仅仅就西方社会的全科医疗体系，对于我的专业而言呢，就是全科牙医。其实呢，我相信也是中国在未来的不会很长的时间里面，也会变成现实的重要的医疗体系啊。这样的医生，他所负担的工作，他跟病人的关系，他和我们认为的这些大医院里面的专科的医生有什么不一样等等呢？跟大家做了一些小小的探讨啊。而对于西方社会里面啊，相互独立的全科牙医和专科牙医之间的差异和区别，他们相互的关系呢，我们等下一次有机会的时候再来跟大家做更多的探讨。因为毕竟来讲啊，中国的专科医生和国外的专科医生呢，它有相似的功能啊，但是呢，也有完全不同的概念。而且在一个西方的社会里面，一个医疗系统里面呢，全科医生和专科医生之间的关系啊，就有点像全科医生和病人之间的这种关系那么紧密啊。他们是相互补充、互相帮衬，最终让患者受益的这么一个体系。好了，那今天我的牙医说关于全科牙医和专科牙医的简单的分享呢，就到这里结束啊。希望对大家有益，欢迎大家的反馈，欢迎大家的提问啊。谢谢大家的聆听，我们下一期牙医说再见，拜拜。